好，各位大家好，我是 A2区的住户。那我先拉票一下，今天有7个提案，6位女士，我是唯一的男士，我是第5号，所以要记得5男，请大家投5男哈。那我今天的这个提案是有关于我们达官山上的这个水位的监测啊，水位的监测，还有这个我想先说明一下啊。 就是说，我们达官的青山绿水啊，必须要建立在安全的这个大地环境之上。好，那我相信在座的里面大家都可能除了 A2以外，也许其他的大家也都知道，就是说，在103年的年底的时候，这个我们这个 A2区旁边的边坡啊，有发生了一个比较小的崩塌，还好了啊。 老天爷帮助我们这个达官的里民，在崩塌的地方哦，大部分是属于公有财产。如果是私有财产的话，大概就讲得难听一点，挫赛啊。那好，所以呢，这个大地安全啊，是我驻达官比较注重的这一块啊。那我们可以看到达官有非常美丽的青山绿水。 但是在这一块青山绿水上面被撕裂了一大块，撕裂了一大块。所以我这个时候我发现啊，因为这个原来的建商，他曾经有在这个我们由上而下做了很多的观测措施，但是呢，因为年久失修，还有大部分的人都不知道，所以它损坏的也很严重。 啊，那你可以看到，这是我们的达官的A2区，你看这么美丽的山，贴了一块纱布在上面，很难看，而且很危险。我们可以看到这山势都是非常的陡，都是非常陡。下面就有什么台北小城啊、黎明清境啊，什么玫瑰中国城都在后面啊。我们住在下面，我们抬头仰望的山，觉得很美丽。事实上， 我想我们如果坐飞机这样子看，我们可能不会买达官会很害怕。但是呢，这个害怕是不必要的，因为我们用科学来去检测它。所以我的提案就是说，要恢复我们达官的这些观测的设备，让我们的这个达官的地下水到底现在累积了多少，包括我们达官的这个山坡这个土壤。 到底有没有滑动、倾斜的状况是怎么样？那我们希望就是说由专业的大地工程顾问公司能够帮我们解决这个问题，在几个观测点上面做一个长时间的测量，然后提供正确的数字、科学的数字，然后呢让所有的里民能够放心，万一有什么紧急的变化，我们也好及早做准备。 这一块崩塌的地区啊，后来我们 A2区上去探勘过了，刚好崩塌的那一块地区，它的一些植被的生长就可以告诉我们说，那里其实已经存在问题了，但是我们不知道。那这种是需要肉眼去观察的，我们希望科学的数字可以给我们更精确的一些数字。 好，那我的提案就是山坡地倾斜及地下水位的监测，那因为我很不会做 PowerPoint 所以这个下面写的这个字密密麻麻很小，大概就是我刚刚说的，我们达官大概有3800人，有2000多户，那在这个20年来的这个社区啊，经过这些大大小小的一些风灾，地震，那其实我们 只能就我们所肉眼看到的，包括这个A2区旁边这边挡土墙的崩塌，包括达官路这边的这个道路的崩塌，我们大概眼睛所看到就只有这2个。那事实上呢，我们需要替他诊断一下，到底他现在健不健康、安不安全。那所以我们计划就说由厂商他帮我们做这些科学上的监测。 把数字提供给里长，里长你一定要尽责啊，你不能瞪我啊。那里长呢，
再会同我们各个区大家一起来这个研究，来讨论，来分析。而且这个数字，我是希望就是说，也许我们这个如果小弟的这个提案过了，然后争取到这个预算，那这只是第一次。那希望就是说能够当然最好是公部门能帮我们编列预算，让我们能够每年都有这些数字。我想公部门他这一次帮达观做了这个A2区做了这个挡土墙的抢修，花了2000多万，2000多万可不是我们全达观的人出得起的。那如果能够做及早的监测、及早的预防，甚至及早的补救，也许这2000多万是不必要花的，也许，好，那我的监测包括我想从达观从最上面 B6、B7区一直到 A1区，沿路大大小小那我后面有个图上面会有个说明，那我就不一一叙述了那这边也有包括我的这个费用的这些估算。那其实这个费用估算，我可以跟各位报告一下，就是说，20万不是大钱，也不是小钱，但是这20万做这些，说实在是不够所以我是希望能够尽量争取到满额20万，然后能做多少算多少，其实是不够的，因为光是监测就有一笔费用，但是如果说不够，或者是说损坏，要去做新的，那又是很多的费用产生所以这一点要请这个大家体谅一下。好，这个是我们现场跟专业的工程顾问公司的一些勘察，可以看得到环境，就是说，比如说这些有些都已经在荒草蔓延里面了，根本连走都走不上去，找都找不到那有一些东西呢，我们平常看到了，但是我们也不会注意到，甚至呢，有的观测的设备已经埋在地底下了，因为铺马路的时候的关系，埋在地底下那大概的位置也只有少数一些比较住的比较久的，而且有这些专业的这些里民，他们可能会清楚。然后里长这边他因为有移交了一些资料下来，陈里长也移交资料下来，所以这个我们现在黄里长会比较清楚，其他我们住户完全都不清楚那 OK， 我的报告大概就是这样子。那希望就是说大家能够关心这个议题，然后支持五南，谢谢。各位有没有什么问题要问五南的五南好，请支持。好 ，OK， 因为这个工程的东西说实在我也不清楚。那只是说因为刚好陪同里长还有这个大地公司他们去做一些现场去勘察、去找东西，甚至去除草，所以才发现其实问题一直存在在那边，我们只是没有去看到、不了解。那我也很开心，刚好这个。其实我们达观，我发现在改变就是说，在我们这个黄里长的带领之下其实很多区，很多社区大家都已经开始在有一些志同道合的朋友在集结起来，在做他们想要做的事情。刚好这一次里长、议员这边有这个参与式预算，那刚好我们 A2区有在注意这个问题，我们就刚好就提上来了。好，那谢谢各位，谢谢。